好，又和大家见面了。今天我主要想讲的是Channel Five Subsets 的一些基本功能。为什么是基本功能？因为我们后面还会再讲一些比较高级的功能。Subsets 就是简而言之就是一个小的叫什么小的数据，或者是在一个 project 里面分离出来的一部分数据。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看到 project manager 里面我们已经打开了一个数据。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所有的选项都是已经被都是灰色的 grayed out， so you can't do anything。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生成一个 subset。首先打开 Tango， 当然了，你不是只能用 Tango 用 EBS Map 可以创建subset， 你也可以用 Mambo 或者是 Sasa 来生成它的 subset 都是可以的因为我们昨天保留了misorientation 的 file， 所以说现在生成这个 KAM 图比较费时间我们需要耐心等待一会儿。哦，这是一个 recursionize fraction 的一个 component。所以如果你要打开一个大的数据的话，你必须要保证你需要先把这一些 recursionization 或者是 KAM 的图先关掉，然后再打开一个大的数据，不然的话你的时间都会浪费在这些上面。然后我们可以把 remove，因为我们现在不需要这些图。现在已经报错了。好，OK，我们是需要重新再来。OK，如果你碰到这种情况的话，你就需要重新再来。然后这次我们就先打开一个小的数据。不然的话，我们就 or we can use the standard one yeah that's good let's do it channel 5 demo 那我们还是用这个吧 OK 然后打开 Tango standard one 的话，它就一般就是只有三个图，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精力留在这。如果你觉得这个图比较小的话，你可以放到它的背诵。因为我这里主要是作为演示用，但是我这样也看不到我的 Project Manager。好，主要是好在这里呢，然后我们可以看到 Subset 还是没有用的。现在可以 Add 了。然后我们一般做 Subject 的话，首先需要就是用这个 Subset Tool 来做，比如是 Subset Section Tools。然后你这里可以添加。比如我可以添加一个正方形就是矩形或者正方形，也可以添加一个圆形。添加圆形的时候，你注意你要按住 Shift 键，按住 Shift 键才是一个标准的圆。如果你不是没有按住 Shift 键的话，你就弄的话，它会变成一个椭圆或者什么的。好，我现在想做一个圆形的，然后你鼠标松开以后，你就是得到了一个。需要让你命名，你可以写 subset one，OK，然后你就得到一个圆。但是呢，如果你现在你要看这里是不是会生成一个那个 subset，我们可能需要等一下时间没有反应过来。It should work. OK, there we go. So 我们可以看到这 subset，然后你可以知道它的体积分数有多少，我们可以看到statistics 可以看它它大概是占了这个总共的2.1%的面积所以说它的体积分数就是2.1%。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这里是 subset。然后如果你想看到在背底就是除开这个圆以后，后面的是什么情况呢？你可以点 hide anti subset 把它给取消掉，然后它们就以半透明的形式显示出来。这个在以后的分析当中非常有用，因为你想知道，比如你分析南京的时候，你想知道南京其他南京除了南京以后，与它周围的经济有什么关系或者是周围环境是什么，也是比较有用的。好，如果我们现在需要做一个需要把除了这个圆形的区域的另外所有的剩下的面积也做一个 subset 的话。那我们怎么做呢？这里有一个简单的操作，这里我们需要用到 subset 一个工具。你点击这个 subset one，然后选择 not，然后比如 subset two，
然后所有的就除了这个原型的所有的区域都包含在这个 subset 2里面，然后你同样的方法你也可以看到它的 statistics 然后97.9%，然后这个是2.9%，两个加起来就是差不多100%。好，这是这两个 subset，然后如果你想再创建一个 subset 的话，再创建另外一个 subset 的话，你需要回到 complete，不然的话，你如果还是在 subset two 上面，你继续点击添加 subset，你比如你想添加一个矩形的，你在这里添加，它是不会变的，因为你还是在这个 subset two 上面弄的。然后呢，但是如果你觉得这个图这个 subset two 你想增加它的面积，你是可以的，但是你就需要把这个白色的部分，如果我通过把它勾开的话，你可能会更明显一点。然后你想再加一部分这个区域进来，你这样是可以的。然后，但是它不会生成一个新的 subset，这只是在 subset two 的基础上增加或者减少它的面积。你当然你也可以减少它的面积。好，比如我减少它的面积，比如我想减少一个圆，然后你就选择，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你这个圆就被剪出来了然后但是我们现在需要做的是什么？我们现在就是如果想再生成一个 subset，然后我们需要回到最开始的那个 complete subset，然后比如我们现在想加一个矩形吧。加一个这个矩形的，然后我们可以生成 subset three。好，这是我们切割出来一个 subset three。然后我们现在想做一系列操作，就是相当于数学运算符号里面的集合的运算，比如两个集合相加，两个集合互补，或者两个集合以外的东西什么，就是。你如果想知道它具体功能，你可以点击 Help，然后 Help Topics，然后收集就是它的关键字叫 Subset，然后我这里已经提前弄出来，然后它主要是 O2 就相当于是相互就是在任何一方，你这个 Subset 在任何一方都可以，然后 XOR 就是它们共有的部分被排除掉。然后 and 的话，就是只有它们共有的部分被生成一个 subset。好的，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按照，我们可以来实践操作一下。OK，如果我现在想把 subset 一和 subset 二它们共有的部分，然后我想把它弄来，你必须点击 Control，然后把它两个都选上，然后你这时候可以看到它们都这里都是已经可以点击了。然后我现在，比如我想看两个都有的，然后我把它分成是XOR 我刚才点的什么OR，OK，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它应该是这么一个圆形加这么一个矩形，它们都有的。然后如果我现在想看一下 subset 和 subset three，它们都共有的共同的部分是哪些？我们就可以点这个 and，我们可以点 and，然后它应该就是只有共有的部分被显示出来。好，就是这部分就是 subset 一和 subset three 共有的地方。然后如果我现在想看一下它们，就是把它们共有的部分给排除掉，然后 subset 一和 subset three，然后选定以后点击 XOR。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是 XOR，OK，press OK，这一部分应该就是被空出来了，OK，所以你可以看到所以你当你做两个 subset 的一些操作的时候，你就可以运用了这么一些工具。当然你三个也可以用，我们试一下，如果是OK，only two，只有两个可以这么做，好，然后如果你想。比如我们还是回到最开始这个 complete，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subset 这个工具里面除了圆形、矩形，我们还可以一椭圆形，然后比如是还可以有这个any shape，我们可以选一下，也可以
可以任意化，但是你要注意的是，你首尾要结合，然后双击啊 subset 就是这个是 any shape，OK，any shape，然后你可以看出来。好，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 complaints，如果我想选一个经历，那怎么办呢？如果你想选一个经历的话，你可以做 any shape，比如是这样，我沿着这个境界一直这样画一个。然后再选一个这个自定义吧，自定义，OK，这个一个经历就被切出来了。但是呢，这种方法是比较笨的，也比较费时。然后我们其实可以用直接选经历的方法，但是这里是现在是灰色的，不能选的，因为我们还没做经历计算。好，我们现在回到 complete 做经历计算。好，先把这里 close 掉，然后点击这个 calculate screen。然后这里你的临界值具体选15度还是10度，这个没有太大关系啊，你只要觉得自己对你的数据比较合理就行。然后我这里就选择默认值，然后我可以点着 detect grains，OK，然后我们现在再回到这里的话，你可以就点到每一个 grain，然后我们再点打开这个 subset tool，然后我们点击这个，然后你可以选择任何一个 grains。然后就是 green，然后这个 green 的 subset 就被提取出来了。好，这就是这个 subset。然后如果你想添加 green 的话，你就直接点加，然后随便点一个，它就会被加进来。Come on，你也可以看到，你可以把它的背景选出来啊，然后我想添加一下这个经历。啊，也是可以的。然后小朋友们就会问如果我想把这个 subset 给存下来，可以吗？所有的 subset 都是可以存下来的，但是有你我可以现在可以演示给大家看，就是你如果是 save subset，然后你可以。这里有两种格式，一个是 SUB，一个是 CPR。CPR 的格式是可以直接以小的那个EBS 里的数据来直接被 Project Manager 打开的。但是如果是 SUB 的话，是不能单独被打开的，它必须在 Complete 这个 Project 下面再通过 Node Subset 的方式打开。好，我们现在如果是成 SUB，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然后如果我现在想 Save Subset to CPR，它会报错。因为它会告诉你，它不是一个那个non-rectangular subset，所以它不是不会被称为 grid mode 啊，所以这个就会报错，所以这种形式的就不能存。但是如果你是矩形的形式的话，比如我们刚才是 subset three 是一个矩形是吗？Let me check。OK，它是一个矩形，我们就可以 save 成 subset。然后可以 save 成 subset 啊 CPR，然后这个 CPR 的话就和你的 EBS 的原始数据 CPR 是一样的，它是可以单独被打开的但是呢，它是就是 SUB 的格式是不能单独打开，必须要 complete 下面再通过 node subset 上面打开。然后我们现在来演示一下这个过程，OK no，OK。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存的数据是根据 date modified。subset three。好，你可以直接打开。好，这就是我们刚才切了一个小数据的 EBS 里数据了啊。然后这个有什么用呢？这个就比如你的数据很大，然后你操作起来比较累，比较费时，然后你就可以把你的数据分成很多小的 subset 来运行。然后具体怎么自动的来划分你的数据，比如你如果一个一个框的选的话，你可以会漏掉数据或者重复，或者是 over 会有重叠，数据之间会有重叠。然后明天我会讲一下怎么自动划分你的数据，然后不会有重叠。然后如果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如果我是直接打开这个。非矩形的或者是非正方形的数据能不能打开呢？然后我们刚才
有一个 subset 应该是 sub，应该是这一个。你看它是不能被打开的，但是我们是怎么用什么方法可以打开这个数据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green，你就算是存了，存是 CPR 的格式，你也是不能打开的。Project is not in grid mode，虽然你可以存下来。OK，no，然后我们要怎么？好，就是这个啊，然后我们可以现在就可以通过 node subset，然后 demo green is that this one，see，好，这个我们就打开我们刚才选的经历的这个 subset，所以它是可以通过 node，你也可以把它存下来，然后通过 node subset，这样你就省去了你这个 subset 的过程。好了，我们今天的讲座就讲到这里，下节课我们继续讲 subset 怎么均分你整个数据的 subset，以及 subset 的一些另外的一些高级的操作。